它某一个把它 wake up 起来啊，会有这样的好处了哈。所以我们注意到哈，这个 semaphore 的值哈可能是负值哈，sorry，那这个负值就代表说正在等待的 process 的数目啊，负3就代表说有3个 process 在等待，负4就代表有4个 process 在等待。好，那这样的一个等待的 process 的这个 list 哈，其实我们可以放在我们 OS 里面有一个很重要叫做 process control block PCB 哈，就每一个 process 都有一个 control block， 代表说你 process name 啦，你的 memory 啦，你的还有一个就是你在等哪一个 semaphore 它可以把它串起来。好，因为这个 process control block 呢，就可以把这些把它串起来的意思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semaphore 很好用哈，但是呢，如果没有用好，它会产生一个 deadlock 好，我们来看看什么叫 deadlock deadlock 就是说，假设你有2个或2个以上的 process 呢，他们在呢无穷尽的等待，我们叫做 waiting indefinitely 他们在等待一个事件就是把那个锁打开的意思我把 semaphore 呢，那个旗标放回来嘛，有人拿走了那 deadlock 就是说我们在等待一个永远不会发生的东西啦，比如说我们是几个 process， 那这个刚讲我们不是有个 semaphore 嘛 S 嘛不管它初值是1还是多少，反正都被拿光了，可是没有人换回来，没有人把它换回来那在等的人就永远等不到，就叫 deadlock。那怎么会有这种事情呢？我们来看一个例子。我们假设这个 S 跟 Q 呢是2个 semaphore， 我们到目前为止还没有讲好几个 semaphore 我们现在2个 semaphore， 一个叫做 S， 一个跟 Q， 初值都是1。好，我们来看我有2个 process， 一个叫 P0， 一个叫 P1。左边这个 P0 它的指令写成 wait S wait Q signal S signal Q。右边这个程式呢写成 wait Q wait S signal Q signal S， 这个程式有没有问题？各位来想想看。好，我们假设P0 先 run，P0 先 run 好 wait S 会不会过 ？S 跟 Q 初值都是1都是1，所以 wait S 呢就过了嘛，对不对？过了之后 S 变成多少？变成0，对不对？好，我再一个 wait Q 会不会过？也会过因为 Q 也是初值1嘛，对不对？好，所以如果我们看左边 P0 wait S wait Q 就过了，过了以后我就说开始执行，然后 signal S signal Q 就还原了，对不对？好，再来换 process 2，你不是 wait Q 也会过 ，wait S 也会过，对不对？所以我们讲这2个程式如果这样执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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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通通都没问题很流畅。好，那如果说呢，我 wait S wait Q 结束了wait S wait Q。好，在这边结束。好，然后呢，接下来 wait Q 可不可以过？不能过了，对不对？就卡在那里了。什么时候结束？因为你已经 process 已经经过了 wait S wait Q 了嘛，所以后面再做就总会 signal S signal Q 嘛，对不对？那 signal S signal Q 那个 Q 就 OK 就继续做了所以大部分的顺序这2个程式都没有问题，都可以执行了。但是有一个顺序有一个特别的顺序你注意到。好，我执行 wait S， 这个当然会过，因为 S 初值是1这个会过，没有问题好，接下来呢？接下来 CPU 被拿走了，换到另外一个 process， 我执行 wait Q。好，这2个执行一执行完之后呢 ，S 变成0 ，Q 也变成0了，对不对？好，接下来又换到这个 P0， 这个 wait Q 呢就过不了了，对不对？等在这里。好，接下来又换到 process 1，wait S， 也过不了了，对不对？所以这2个程式就产生 deadlock 啦，就是说这个时候他们2个 wait 都不会过因为在里面都是回圈嘛，对不对？这个回圈要解开，就是一定有一个程式执行 signal 在哪里？在下面没有过这一关，下面不会执行对不对？所以这2个程式呢，就全部都在这个 wait 这边卡死了，就叫 deadlock 就是说你看这个程式这么好写，高阶指令那么好用你不小心写成这样子，它就刚好它不一定会发生 deadlock 刚才讲我 P0 先做，然后 P1 再做你这很多顺序它都没问题只有在这么奇怪的情况之下，那你说 OS 在排程的时候怎么那么厉害？对，排一个 wait 一个 wait 一个 wait 一个 wait， 这种情况发生的几率是非常小的啦。但是呢，万一它发生怎么办？就是说这个就是 race condition 嘛，对不对？它也许只有1/1,000,000的机会发生。好，那我程式 run 了3年，刚好 deadlock， 那损失谁来算？
啊，就是你的程式不可以说它有1/1000，你就不管它了，对不对？100万分之一你都把它找出来啊，因为刚好呢不巧的时候，万一发生的时候啊，这程式就荡在那里了啊，那这个很麻烦啊。好，那这是第一个 deadlock 的问题啊，就某些特定的执行这个顺序之下啊，我们用这个 semaphore 啊，如果没有用好，它可能造成 deadlock 哈。好，第二个呢，发生所谓的 starvation， 就是说，哎，会不会有无穷尽的所谓的 indefinite 这种 blocking？ 也就是说，一个 process 呢，它有可能在这个 queue 里面都不会被移开，叫做 starvation。我们刚刚特别注意到前面的指令我们在那个 signal 的时候signal 的时候我们会去检查什么？检查说那个 queue 里面有没有 process 嘛？如果有，我们不是要 wake up 嘛，对不对？好，这就是学问啊。那你要 wake up 谁？你挑哪一个？对，你 wake up 起来。那万一有一个程式它在里面等，可是没有人挑到它，那它不就这个所谓 starvation 了嘛，对不对？就没有人挑到它。那我们刚刚讲那个 wake up 的机制是，我们没有特别讲我要 wake up 谁啊，我也没有 implement 那个 wake up 的顺序啊，所以有可能有一个程式在那个 queuing list 在那边等待的时候呢，它都没有被 wake up 起来就很麻烦。好，那这个当然是牵涉到我们 priority。如果我们用 priority， 就发生一个现象，什么叫做 priority inversion？inversion 就是刚好倒过来，就是 priority 呢，它有一个刚好现象，就是说 priority 越高的在等这个 priority 低的程式在执行，也就是说这是一个 scheduling 的问题也就是说当比较 lower priority 呢它去 hold 的一个所谓的 lock， 而这个 lock 呢是 high priority 的 process 所需要的，就是高 priority 在等低 priority 的这种 process， 这个如果这样的情况发生就是一个问题了就照理讲应该是high priority 的这个 process 要先用了那什么时候会发生？就是说假设我们有3个 process 那他们就叫 L 就代表 low 了就是比较 low priority，M 代表 middle 比较中间的 priority，H 代表 high priority， 就是他们的 priority 就是 H 比较高M 是中间的 ，L 是比较低的好，那我们假设说这个 process H 它需要一个 resource H 需要一个 resource， 可是 resource 现在呢被一个比较低的 process 就是 L 呢正在用。这个 process H 就是wait 了因为我们看因为我是一个 resource 嘛，只有一个 resource， 这个 resource 我们有 semaphore 保护所以呢，当我一个比较 high priority 的 process 要用的时候呢，不巧它刚好现在被 low priority 的使用，所以它也是要等。我们讲 H 呢，它一定要 wait 那问题就在于说，当它在 wait 的时候会发生什么事 ？wait 的时候就可能我是在 queue 里面等了嘛。Q 里面等Q 里面等我们刚刚讲 Q， 即使你从 Q 离开之后呢waiting Q 离开之后呢，你还要进到 ready Q 你还要进到 ready Q， 对不对？那有可能他一进到 ready Q 的时候呢，我前面好几个在排，其中有一个就是那个 M，M 本身 M 为什么会排在那个 H 的前面？因为 H 在 waiting Q 嘛 ，H 在 waiting Q， 那 M 可能它一开始他就在那个 waiting queue 那边排了，所以当这个 H 离开 waiting queue 的时候，他进到 ready queue 的时候呢 ，M 排在前面，M 排在前面 ，M 排在前面，等到他换到 CPU 的时候这个 L 它刚好放开了，L 放开来了也就是说，如果这个一个 process M 它变成 runnable 这个时候呢，这个它可以执行的然后这个 L 呢也把这个资料呢被放开来了结果变成说，这个 M 会比 L 先执行。所以讲错 ，M 会比 H， 就是说 M 是 medium 的这种 priority 它会比这个 high priority 先被执行的意思了那这样叫所谓的priority inversion， 就是 priority 刚好没有按照这个 priority 的这个运作就是 high priority 先执行呢，这个运作呢就没有成功了那我们就会有一个叫做 priority inheritance 的 protocol， 就是 priority 继承就是说。priority 继承的 protocol 就是说，我们说所有的 process 呢，如果正在用一个 resource， 而这个 resource 本身呢是被一个比较高 priority 的 process 呢所需要的，那它就继承它的 priority， 等于说我们就把那个 M 变成 H 的意思你把 M 的 priority 把它拉高变成 H 呢，就没有这个所谓的 priority inversion 的问题
priority inversion 的问题就是说，你有比较高的 priority， 但是呢，你在用 resource 的时候呢，却被比较低的 priority 抢先用，那我们就把那个比较低的 priority 把它拉高啊，对的，所以这样的问题就不存在啊。好，那底下我们来介绍3个比较有名的所谓的经典的或者这种synchronization 的问题，这3个问题呢都蛮特别哈，那都是非常所谓的算是一个标准的范例了哈，所谓的经典的这个问题哈。那第一个叫做 bounded buffer 啊，这个我们之